拜托了，叫东北风怎么搞呢？就求你了，求你了，冰箱。对，放开我嘴皮，用东北话应该咋说？你生的那孩子，你生的那孩子，创造101呢？省事儿，丫头们，奔跑吧，咋说？奔跑。撩，快撩大兄弟，快撩大兄弟！吐槽大会，可劲嘚比，戈壁，向往的生活，向往的生活，其实是个好日子。